我现在开始录音了哦。今天有那个，潘主任讲的说，他那个以前容易拉肚子，后来呢喝，肠胃道不好，后来喝那个苦茶油，大概喝1个月，一天，就是喝2次这样子，就是可能小小的一个汤匙吧，空腹喝，然后后来他这个觉得肠胃道改善很多，拉肚子的现象就渐渐的好转了。那另外一个是这个邱大姐哈，86岁，她以前是义工队的，就军中里面在唱歌表演的。她说这个龙角散呢非常好，因为他们唱歌的人都要吃龙角散。那她也提到说，这个都更那边有一个张小姐，她有一次声音都快没有声音了，她就拿龙角散给她吃，结果吃了以后呢，很快她的声音就恢复了这样子。所以我今天听到这个觉得很高兴，说龙角散也这么厉害，所以龙角散在它适合的地方还是蛮厉害的。然后如果你喉咙会痒痒的话，那个就会咳出来痒痒的，会咳嗽的时候，你用龙角散把它含在这个喉咙这里。龙角散不能把它吞到胃里面，因为它在喉咙这边作用，所以你就这样含着睡觉，或者说含着这样子。那个痒痒的就会消失，然后蛮好的。龙角散是很有名的药OK，临床医学的经验很重要所以把它录音保存下来。好，给我这个儿子那个，刚才听到他在咳嗽，所以想到这个他最近有点感冒OK，好，拜拜，我是小汤，拜拜。